我要跟我的搭档一起。啊，双人的。对。哦，什么名字？比翼双飞。是搭档还是老公？搭档。搭档是吧？好，我们掌声有请我们的老将的搭档上场，有请。比翼双飞。哇，这得多强的臂力啊！他不会让一只手承担两个人的重量吧？太精彩了，来，太棒了，真的是第一次近距离的看哈，哇，小影子的心跳已经快蹦出来了哈，我终于可以喘口气了。哎，你们俩就完全就是大气不喘，是不是？习惯了，都习惯了。对对对。啊，我问一下，这位是？哎，大家好，我叫卢文鹏，今年也是30岁了，来自河北吴桥。我问你那么多了吗？没有，生活当中你们俩的关系是？是搭档兼同事，确定不是姐夫，对不对？那就好办了。哎，我问一下，姐夫知道他的存在，对不对？知道。姐夫怎么评价你的搭档啊？嗯，这个姐姐好。我跟搭档平时在私下，他是我的好哥哥，他脾气特别特别好，所以以至于平常跟他开玩笑，他都不会生气。为什么是你的姐姐呢？她特别温柔，我特别倔。啊，就是搭档多久了？4年多了吧。4年零2个月吧。零几天？零。记不清楚了。记得也是挺清楚的。啊，搭档给你的印象？漂亮，美丽。因为她给我老婆他们关系都是。你结婚了？我有孩子。你都有孩子了？给你的搭档你点评一下。脾气好，节目配合上嘛。特别互托，用我们的话来说，互托，就是我特别猛，他吧心特别细，正好我俩相反。是，对，这是最好的哈。两个人刚才的表现非常的精彩。那刚才这个空中飞人比翼双飞啊，我们经常会在这个节目里啊，杂技团里会看得到，包括电影里也经常看到。我们从来没有试过，我个人有个小建议，我们可不可以让我们的三位嘉宾啊，有一位上场试一下，感受一下，好不好？于老师，来，有请于老师。好吧。于老师以前有没有空中飞过人？我是空中飞人，现在坐飞机。啊！但是我有恐高症，我想治愈一下，可以吗？搭档，我们的于老师，可以，没问题吗？没问题，对不对？来，掌声送给我们的于老师，加油啊！哇！于老师飞喽！好嗨呀，于老师！这么惊险的空中飞人啊，让我们看出了甜蜜的感觉，哇，太精彩了！你怎么那么嗨呢？哎呦，我这，哎呀，你不知道那个怀抱是有多么的温暖，那一刻我谁也依靠不了了，他是我天下最亲的人了。再次热情掌声送给我们的于老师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哇，太精彩了，谢谢您哈。小将，您这边还说单打独斗，还说也是叫上搭档上来，有搭档是不是？有。给我们带来的您的这个项目叫做是。环环相扣、掌声鼓励一下。哦，太美了。来，老将，好，太精彩了。搭档介绍一下自己好吗？
大家好，我叫徐亚楠，我来自河北吴桥。嗯，今年16岁。哎，你们两个人搭伙组合有分工吗？有的，我负责驮他。负责驮他，好心酸哦。那你负责的是什么？你的分工？就是你负责被驮。对。好了，接下来就轮到我们老将这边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您这边有什么样的绝活展示？还是跟我搭档一起，我们有一组名字叫同心协力。来，有请。Built to thrive, yeah. I think that we've all had enough. What keeps